台北市无惧新冠肺炎疫情升温，如常举行跨年晚会。晚会在6:30开始，由黄子佼、Lulu 联手主持，多位极具人气的歌手无惧寒风轮流落力演出。打头阵有 Hebe 田福恩。林宥嘉以后刘海造型亮相，在寒流下献唱。他还自掏腰包请所有工作人员喝红枣茶和姜茶暖身。改了名的苏打绿以新队名鱼丁觅来计，就是首次出现在台北跨年晚会，还一连唱了8首歌，不断引来 fans 尖叫。小天王周兴哲以黑红相间西装登场，以动人歌声温暖观众。担任倒数前压轴演出，演唱多首经典歌曲，为观众注满正能量，迎接新一年。压轴演唱的萧敬腾由台中赶去台北同大家庆祝新年，全场嗨爆。不过老萧都唱到忙型得滞，突然跌咗落台。不过老萧好专业，瞓喺地下都可以继续唱。事后老萧叫大家唔使担心，佢冇事。受疫情同寒冷天气影响，人潮明显不及往年。今年大会将入场观众人数上限由80,000调低40,000。不过根据台北市观泉局估计，倒数期间舞台前的管制区大约有2.1万人，加埋周边围观人士就大约有3.8万人，创历年新低。